今天给大家整合了一些非常宝藏的音效素材，不管是做日常剪辑，还是游戏剪辑，或者是燃剪、慢剪，肯定有你能用到的。第一个，重力冲击转场，这个多用于游戏燃剪，氛围感极强，有很强的冲击力，搭配上刀锋音效、闪现音效，效果拉满。第二个，综艺开始，综艺开头。这个一般我们剪日常口播视频的时候用到的最多，非常容易抓住观众的注意力，让观众对我们的视频产生兴趣。第三类，文字弹出的音效，适用于我们强调重点、表达标题或者是突出关键词的时候，能够非常有效的引起观众的注意。第四个，卡通弹簧拉伸，只要我们的画面有放大、缩小的需求，或者是像这样，再像这样，直接用，效果也是直接拉满，非常的实用。那还有一些像这样的相机聚焦、电子钱柜、玻璃破碎、打字机、耳鸣声，根据我们的需求，在素材库里都能找到。希望这些音效能对你有所帮助。之后会继续跟大家分享有趣实用的音效和剪辑技巧。我们下期见。